这位很帅的粉丝代表，你说说，剪个视频系列从第1期到现在多久了？刚好2个月。没错，跟我学习剪辑已经2个月了，你已经摆脱了小白这个人设。但你有没有觉得你的作品和大神之间还有一定的差距？你自己反思反思，这个差距在哪里？有的时候我看别人的作品会加音效，但我一直都不加耶。OK， 这期我们就来讲讲这个容易被忽视的细节——音效。其实有的时候我都不知道接下来讲什么，但是你们可以给我灵感呀，所以要多留言，记不记啊？其实我们平时接触最多的就是转场音和环境音，一些特效转场就需要加上相应的转场音，比如说像这样。刚才有没有听到呼的一声？这个就是转场音。另外还有这样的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其实这个视频里面就是把视频的后半部分加快到4、5帧的样子，然后配合一个音效，这样就有了刚刚大家看到的视觉效果。下面我们再来讲讲后期怎么加环境音。这个时候我们往往会遇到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加上一个音效之后，效果不是很逼真，怎么办呢？那就再加一个，2个不够来3个，3个不够来4个嘛。打个比方，这里我希望模拟出马路上堵车的声音，所以我们先加一个声音做底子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然后我希望汽车喇叭声能更加立体一点，所以可以再加一个声音更大的喇叭声，显得由远及近。接着再加一些不同的人声，这样一个堵车的声音效果就做好了。大家不要看我做的这么轻松，其实是之前调试了很久的。OK， 今天就到这里。微信扫描屏幕上方的2维码，或者搜索剪个视频，关注我，在后台回复音效，小66就会将珍藏多年的音效包送给大家。另外，微博@剪个视频也是可以的。今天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